今天我们收到一台有故障的 Macwell，客户反馈是开不了机，但是开不了机的话，大概造成的原因有2个方面，一个是电池，一个是主板。现在车子状态就是无反应，开不了机。下来我们做一些简单的检修，首先要把这个控制器盒这边的这个盖子拿掉。先把这根线拿掉。然后这根电源线拔掉。我们量出电压是53.7、53.6，在这之间。但这个电压呢是正常可以启动的，车子如果是在这个电压情况下，它是可以正常启动的。现在它不能正常启动，那么有可能主板就是已经坏掉了，而电池是好的，是没有问题的。那么下来我们就要从其他的办法来判定主板到底有没有问题。现在量过电池没有问题，那么通过转动电机来判定主板到底有没有坏。我们正常情况下，电机这样转动，它是不会有卡顿，很顺畅。如果说主板有问题或者电机有问题，就会导致这个电机根本转不动，这种情况下是必须在电机的线跟主板的线连接在一起的情况下这样测试，然后把这电机线跟主板的线断开，再试一次。断开之后，再转电机，它就很轻松。那说明电机基本上是没有问题的，那么剩下的就只有主板，主板是有问题的，有故障，这个时候就需要更换主板。现在拆主板。
现在我们安装这一块新主板，安装的时候，这个方向一定要找好。简单讲一下这个主板上这些线的功能。这一根是电源线，这一根是开关线，这一根是氛围灯，暂时我们不会用。这2根线，这个绿红黑是这一端踏板的开关线，这一个蓝红黑是这边踏板的开关线，然后这一根是烧鞋口，程序的烧鞋口。这6根细线加这3根是电机线，这个是分频器喇叭，这根线，这2根线红绿蓝是控制器端的灯线，红绿黄是电池端的灯线。接下来我们开始安装。现在我们开始接线，先接电机线。然后这个颜色对颜色。接下来接踏板线。灯线。开关线。电源线。线接好以后，可以先尝试开机，看看能不能启动。更换好主板以后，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先试一下能不能开机了，能不能正常开机。好，
可以了，没问题了，门可以开机了。那么接下来再试一个，它能不能工作了？能不能正常工作？开机后两边踏皮，可以工作了，那就说明基本没问题了。确认没问题以后，那么我们就要整理线，把线整理好以后，盖板装上，踏皮装上，把它复原。确保没有压住。
复原完成，安装好以后，再检查一次。开机正常，两边灯灯亮，然后电机工作完成以后，校正一定要校正，插电器型。好，校正结束。